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菲菲。今天呢是我们一家5口床车旅行的最后一天。今天晚上露营完了以后呢，第二天我们就赶回了南宁，因为小朋友的3月3假期已经结束。本来呢我们是打算去广东的放鸡岛，但是后面我们直接就改行程去了海陵岛。主要原因呢是放鸡岛它是需要坐船过去的，车子没有办法开过去。海陵岛呢只需要过一个跨海大桥就可以直接开过去了。那我们就直接赶往了海陵岛。我选择去海边的原因是因为我比较喜欢在海边吹吹风啊，挖挖螺。然后我们家小朋友呢是特别喜欢玩沙子，所以我们带他出来的话，一般都是去海边的地方比较多。我们今天就找到了一个合适的驻车点，就是在海边。直接呢从小路下去就是到了一个沙滩。这个地方呢是在海陵岛的一个地方，具体名字呢我说不出来。地图上面就是这样子显示的。这个点呢是一个窝友分享的。需要的话回头我也可以分享给大家。离我们之前入住的酒店大概是18分钟的一个车程。这个地方来的人其实并不多，因为这边的海边它浪特别大，又有暗流，所以呢它不适合在这边游泳，所以来的人呢并不多。到这边的话就是拍个照，然后他们就回去了。我们特别喜欢在这边露营。我们在这边可以直接吹着海风，然后做海鲜。我们到当地买了一些海鲜，直接就开过这边一个驻车点。在这里人很少，又没有人打扰。我们这种床车生活呢也不影响到其他人，我们就做我们自己的事情，玩我们自己的，其实也很开心。我觉得在这边人少的其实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这边的海风特别大，浪又特别大。如果是我们没有自制的车边帐的话，我们是根本待不了的，因为海风吹多的话头真的是会痛的。所以我们到这边呢就把我们的车边帐支起来。我们一家5口呢平时就是在帐篷底下做个饭，然后在这边休息。偶尔就到沙滩上面退潮了，去捡一点海鲜，挖点螺，玩沙子。还好我们家是一家5口，如果是人少的话，就我们1、2个人，我根本就不敢在这边过夜，因为这边晚上除了海浪的声音，什么都没有，人烟稀少。看一下是不是超级的好啊，面朝大海，然后在这边野炊露营。今天就吃3个菜，一个排骨，一个就是我们抓的那个青口螺，拿来煎个鸡蛋，再加一个瓜就 OK 啦。我们现在是早餐加中餐一起吃，吃完才有力气继续赶海。看一下我们昨天晚上抓的青口，然后没有感觉还不过瘾，一大早就过来赶潮了，结果潮没退。我们就先吃点东西，晚一点等退潮了我们再继续去挖。这个青口螺是扒在那个石头上面的，好多啊。潮时间有一点的退潮。有点退潮啊。妈妈先做东西给你们吃啊。一点点而已。小螃蟹。拿来煎蛋应该也还不错的。18000学过来。无刷的嘛，这个是无刷的。哇，这里都是沙子，哇，吃沙了。去一下腥嘞。
得了，关火了，再不关就吃不了了。好吃。假期结束，我们返程回